一辆转运精神病人的大巴车在高速公路上出了车祸，车内的32名病人趁乱逃跑，藏进了当地一个秩序混乱的城中村。3天后，32个人被医生尽数抓回，但被抓回来的人却全都坚称自己没病。我以私家侦探的身份接受委托调查这件事的来龙去脉。星期一清晨，我坐在私人侦探所的办公桌前补妆，一个神色慌乱的年轻女子推门冲进来，开口第一句话就语不惊人死不休：我爸爸是假的。我饶有欣慰地点燃一根烟，请他坐下慢慢说。我爸爸被人替换掉了。今年过年，我回老家来看我爸，发现他完全变了样。那个自称是我爸的人，从长相、口音到性格，都跟我爸爸完完全全不一样。他是假冒的，我真正的爸爸不见了。惊慌让这个女子面孔扭曲，语无伦次。我与她交谈片刻，提炼出了她的意思。她的父亲名叫杨新华，是一位年过50的工人，住在本市郊区一个城中村。10年前，杨新华与配偶离婚，上初中的女儿丽丽归女方抚养。10年以来，丽丽与母亲在外地定居生活。每年春节，丽丽会回老家来看父亲一次。今年她照惯例回来看望父亲，而出现在眼前的父亲却成了一个彻头彻尾的陌生人。这么说，你1年没见你爸了，会不会是因为这1年他经历了太多事情，一下子断崖式衰老，所以和你印象里的相貌不一样了？不可能，丽丽一口否认，这不是衰老不衰老的问题，我怎么可能连我爸长什么样都搞不清？我爸爸皮肤黑得像炭，身材矮胖像墩子，笑起来灿烂的像朵花。但现在这个假爸爸呢，白得像吸血鬼，高高瘦瘦像根竹竿，一脸皮笑肉不笑的表情能吓死人。他怎么可能是我爸？这样啊，我隔着吐出的烟圈望着他，你的诉求是什么？我要找回我真正的爸爸，弄清是怎么回事。我收下定金，受了丽丽的委托。他离开之后，我打开电脑搜索他所说的那个叫做杨家村的城中村，立刻有了发现。一个大字标题引起了我的注意：32名潜入杨家村的精神病人已全部被带回医院。不久前，一辆转运精神病人的大巴车在高速公路上行驶，因司机疲劳驾驶、走神失控，撞上了路边的护栏，车头面目全非，存在起火的危险。为确保车内病人的安全，2名随行医生组织他们下车等候，但这32名病人们却无视纪律，如一匹匹脱缰野马，放肆地冲向路边的树林，全都头也不回地逃跑了。2个医生没追上，他们惊慌失措，捶胸顿足，怒火冲天，破口大骂，问候了病人们的祖宗18代。这一场面被经过此处的汽车乘客拍了下来，剪成短视频发到网络上，配文是：哈哈哈，笑死一车的疯子都跑了，管理员已崩溃。大巴车上鲜红的寒山精神病院字样刺激了网友们的神经，一时间恐慌的情绪蔓延开来，跑的都是精神病人，不会伤人吧？医院是吃干饭的吗？怎么会出这种事故？万一哪个疯子拿刀砍了人，那可不是开玩笑的。只有我关心病人的状况吧，他们都得了什么病啊？会不会出事？很快，一个网友爆料，我小姨的同事家儿子在那个精神病院上班，据说跑了的有精神分裂、人格分裂、躁狂症、反社会人格，总之都不简单。这一车都是重度精神病，这治不好。本来是要统一转运到省会的大医院去治的，卧槽，这下热闹了，怎么办啊？我已经开始害怕了，还能出门吗？提醒大家一下，精神病杀人不犯法哦。剧烈的舆论攻势下，寒山精神病院的院长接受了记者采访，向大众表态，请大家放心，我院一定竭尽全力，尽快将32名患者接回来。32个逃跑的精神病人，就像32枚扔进湖水的石子，在茫茫人海中消失得无影无踪。他们到底藏在哪了？一时间人心惶惶，众说纷纭。2天后，有热心群众发现线索，发到了网上。昨天半夜，杨家村后面的坟地有个披头散发的家伙在挖坟，谁家的祖坟啊？看好了呀，挖坟这是什么新型夜生活？不知道，反正我看见他把挖出来的土堆成了一个城堡。杨家村公交站牌那有个男的在裸奔，什么都没穿。今一大早我等车的时候看到的。卧槽，我也遇到变态了。坐标杨家村青年公寓，大半夜有个女的敲我家门，说她把胳膊落我家了，嚷嚷着说我偷了她的胳膊，差点没把我吓死。偶遇疯子的经历越来越多，越传越离奇，这些线索都围绕着同一个地点杨家村。杨家村是市郊一个人口众多、秩序混乱的城中村，距离高速公路上的车祸地点不到1公里。该村被几个工厂环绕，村子周边有物流仓库、群租公寓、工人宿舍、居民区、廉价青旅批发市场、公交站，各种各样的场所分布其中，人流涌动，鱼龙混杂。32个精神病人跑出公路边的树林，最有可能率先进入的地点就是这个城中村。而根据网友提供的目击线索，杨家村确实进疯子了。于是精神病院的工作人员展开了风风火火的搜索行动，拿着照片和名单，连夜进入杨家村，挨家挨户敲门找人。车祸后的第3天夜里，医生们不负众望，把32个人从杨家村的居民区揪了出来，押进了医院，专车送回了寒山精神病院。公众悬着的心总算放下了。然而在这个完美结局中，却似乎隐藏着一丝吊诡。有群众听到那些人被医生押进车时，好像在拼命反抗，扯着嗓子大喊：我没有病，抓错人了，我没有病，救命！他们凄厉的喊声回荡在夜色里，直到车轮和发动机的声响远去，才在浓黑的雾霭中渐渐消散。我看着电脑屏幕上的资料，一个可怕的猜测浮现在心头：丽丽的父亲去哪了？会不会被抓进精神病院了？有没有一种可能，医生深夜抓人看走了眼？
一时疏忽大意，把丽丽的父亲当作精神病人抓走了。也许杨新华的长相和某一个逃跑的病人有几分相似，由此导致了乌龙事件发生。他被抓走时，可能曾大喊抓错人了，我没有病。但是医生没放在心上，毕竟所有精神病人都说自己没病，一个健康人被误抓，相应了就有一个病人成为漏网之鱼。丽丽描述的那个白得像吸血鬼的假爸说不定就是那个漏网的病人，出一种变态心理扮演的。事不宜迟，我得立即去精神病院打探情况，拿出丽丽留给我的照片仔细端详。照片上的杨新华咧嘴憨笑，露出一口白牙，小麦色皮肤阳光下闪闪发亮，显得淳朴开朗。拿这张照片和被抓进精神病院的32个人一一比对，倘若真的有杨新华在其中，只需向医院说明情况，一定能解除误会，让杨新华重获自由。届时我就能圆满完成委托。月黑风高，我抓紧窗户外的铁栏杆，目不转睛地盯着窗里的白色病床，绳索拴在我腰间，系了个紧紧的死扣，另一端绑在楼顶的护栏上。很结实，做我们这行高空作业是必备技能。我曾经穿着一套保洁员制服，扒在一所5星级酒店的落地窗外擦玻璃，趁机拍到了一对婚外恋人缠绵的画面，从而从原配那里得到了10万元感谢金。我深知医院这种机构的作风，假如我登门直说来意，他们一定会像扫垃圾一样把我扫出门，让我从哪来滚哪去。所以我绕开了这个繁琐的步骤，能亲自做的就不麻烦人。一行行狭小的窗户整整齐齐排列在病院大楼的外墙上，宛如一只只黢黑的方形大眼睛。这些方形大眼睛里是一间间布置雷同的病房，里面分布着一张张雪莱的病床，一个个规规矩矩的病人躺在床上，他们就像死去了一样乖巧，一动不动的，陷入镇静剂带来的睡眠与昏沉中。我趴在窗外窥视他们，觉得自现在有点像蜘蛛侠，异常的清醒集中，出现在4楼的8间病房里。这8间病房每间里有4张床，一共躺了32个人。其他病人不一样的是，这32个人手脚都被铁链子绑在床腿上，明显处于一种被强制监禁的状态。借助月光，我发现其中一个男人的脸和照片上的杨新华格外相似。我敲击窗玻璃，喊了一声杨新华，那男人向我转过脸来，露出惊讶而激动的表情，张开嘴巴发出呜呜的哀鸣。我打开头盔上的灯，腾出一只手，从兜里掏出照片，举到眼前对照起来。你是杨新华吗？我把脸贴到窗玻璃上问他，使劲点了点头。接着他向我指了指自己的嘴，头盔灯惨白的光线投在他的脸上，只见他的嘴巴张得圆圆的，像一个黝黑的山洞，里面没有舌头。眼前的一幕让我后背的汗毛一根根竖了起来。另外3张病床上的人也苏醒了，一个是女人，一个是小孩子，一个是满头白发的老人。他们齐刷刷地转过头来，用一种凄凉哀怨的目光盯着我。他们都张开了嘴，我缓缓转头，让头盔上的灯光依次照过他们的脸。他们都没有舌头。我手心出汗，几乎抓不住栏杆，连忙稳住心神，一边爬回楼顶的安全位置，一边思考当下的局面。32个病人从高速公路上逃跑，几天后32个人被抓回医院，32个人此时被铁链捆绑在病床上。这个数字是巧合吗？人是从杨家村被抓走的，而杨家村的居民杨新华时出现在医院病床上，失去了舌头。这个地点是巧合吗？他的舌头哪去了？一幅诡异的图卷徐徐在我面前展开，我隐约猜到是怎么回事了。当时精神病人集体逃跑，在网上激起轩然大波，市民口诛笔伐，媒体闻风而动。面对多方压力，医院高层决定不惜一切代价，在最短时间内把32个人统统抓回来，以堵上网友的血盆大嘴，维护医院的声誉。他们连夜在杨家村敲门找人，凑齐了32个人。可是这32个人一定是那32个逃跑的病人吧？他们被抓走时曾大呼我没有病，还有的在喊救命。我忍不住做出一个推测，医院无力找回已远走高飞的病人，但又必须给舆论一个交代。于是他们做了一番背景调查，选中了32个无依无靠、老幼病弱的杨家村居民，使他们成为那32个精神病人的替代品，从而营造出病人已被尽数抓回的假象，将医院从风口浪尖中解救出来。杨新华就是这32个替代品其中的一个。他们的舌头为什么不见了？因为哑巴不会说话，无法喊冤。这个邪恶的猜想让我不寒而栗。为了印证这个想法，我有必要去一趟杨家村做调查。如果说被抓走的32个人是无辜居民，那就说明32个真正的精神病人还逍遥在外。曾有网友在杨家村看到挖坟的、裸奔的找胳膊的疯子，这些疯子还在杨家村吗？怀着这个疑问，我连夜赶到了杨家村寻找，但一无所获。半夜后山的坟场没有人，公交车牌下没有裸奔的人，传说中那个敲门找胳膊的女人我也没有碰到。疯子呢都去哪了？清晨日出时，我决定去杨新华家的地址去看看，会一会那个白的像吸血鬼的假爸爸。晨光透过绿植洒在阳台的藤条椅上，一个肤色苍白的男人夹着2郎腿，出神地注视着手里捧着的一份报纸，干瘦细长的身躯宛如一具裹着人皮的骷髅。从他的样貌来看，多半就是丽丽所说的假爸爸了。我穿着刚弄来的工人制服，背着工具箱，把自己拴在他家的外墙上，一边修补墙皮，一边仔细打量。他看报纸的样子非常认真，嘴里甚至还念念有词，不时赞许地点点头。唯一的缺陷是他把报纸拿反了。嗨哥们，您贵姓？我热情地向他打了招呼。假爸爸抬起一双温柔的眼睛，微笑向我点头。我不贵姓，我贵爱。说完这句抽象的话，他继续低头读报。厨房里传来嘶啦嘶啦的炒菜声，我抓着安全绳小心翼翼地往右挪动，看到了厨房的窗边，菜花和肉片在热油锅里翻滚，一个穿围裙的中年女人拿着炒勺翻搅，哼着小曲儿，脸上挂着愉快的笑容。剧例里说杨千嬅有一位再婚妻子，
这是一个10来岁的尖脸男孩，从厨房门外探头，一蹦一跳走进来。快好了，去洗手。女人催促男孩快出去，这油烟大。男孩脸上浮现出一丝笑意，路过女人身边时，在她腰间摸了一把。他若无其事地背着手走出去了。女人圆溜溜的眼睛转动起来，机警地左顾右盼，然后猛地把脑袋扎向油锅，双手抓起肉片往嘴里塞，发出大口大口咀嚼的声音。片刻后，他抬起头来，擦了擦脸上的油渍，恢复了镇定自若的表情。8点整开饭了。白脸男人围裙女人间，脸男孩齐聚在圆桌旁，金色的阳光洒在他们身上，气氛显得温馨轻松。他们一边夹菜喝粥，一边谈论着今日天气。出门记得带伞，这雨下了10年了。嘎吱一声，一间卧室门被推开，一个戴口罩的白衣男人提着一个小箱子走出来。早啊，大夫。饭桌前的3个人齐声问好。口罩男一双阴沉的眼睛冷冷扫视他们。他打开小箱子，懒洋洋地掏出一根注射器和一个小药瓶，动作娴熟地往注射器里灌满药水。白脸男人像一只温顺的绵羊般注视着口罩男手里的针管。今天还是草莓味吗？他微笑问。口罩男没搭理他，径直走到桌边，针管砸到了他的脖子上。片刻后，3个人都接受了注射，他们脸上的微笑消失了，一种迟钝吃鱼的表情凝固在3张脸上。他们仍然机械呆板，用筷子往嘴里送菜，但已经不再交谈说话。口罩男摘下手套，伸了个懒腰，打了个哈欠，坐到沙发上，架起2郎腿，掏出手机开始刷短视频，洗脑的背景音乐久久回荡在死寂的屋子里。这一切都被躲在窗外的我尽收眼底。尤其令我感到惊悚的是，口罩男的小箱子上印的红色字样寒山精神病院。我离开杨家村时出了一身冷汗，在杨新华家看到的一幕幕如此荒诞离奇，完全出乎我的意料。这一家3口精神状态都很炸裂，母子不是母子，夫妻不像夫妻，显然他们都是冒牌的，都是精神病人。那个被他们称作大夫的口罩男应该是寒山精神病院的医生。这个家像是一个病房，医生在这里值班监视着一家3口的一举一动，尽职尽责地看管他们，是怎么一回事呢？车祸逃跑的病人，杨家村的疯子，深夜抓捕行动没有舌头的人。我细细思考这一桩事件，我怎么也想不清楚为什么他们之间有什么联系。我想这一切的背后酝酿了一桩不简单的阴谋，阴谋的主使是谁，目的又是什么？阳光刺得我睁不开眼，我产生了一丝不祥的预感，再查下去，我也会被卷入其中，陷入万劫不复的深渊。当杨家村在挖掘机的轰鸣中化作一堆废墟时，我终于恍然大悟。拆迁队的车开来了，一排排老旧楼房和平房在卖力的拆除中接二连三的倾斜倒塌，砖瓦砸倒在地，扬起漫天灰尘。某某地产开发的条幅赫然挂在拆除队的卡车上，杨新华家所在的那栋楼也在此刻走向毁灭。他的家没了，一起消失的还有他家里那3口人和那个戴口罩的医生，他们不见了，不知道去了哪里。开发商的公告发到了网上，本次拆除行动已取得杨家村全体住户同意，补偿方案由全体被拆迁人签字通过，签字率为100%。这场拆除把一桩桩诡异事件都连起来了，就像一根线串起了所有珠子。他们的目的已经昭然若揭，开发商要征地32名钉子户对补偿方案不满意，因此拒绝签字，但是开发商不愿出更多补偿费了，怎么办呢？那就让他们消失吧，一次性杀这么多人是不敢的，那就先替换掉吧。弄来32个人，替换32个钉子户，32个替代品，必须具备老实可靠、服从指挥、守口如瓶的品质，而且能心甘情愿的为计划付出，不求报酬。那些长期被药物控制、失去了自主意志的精神病人是最合适的选择。一场精心设计的车祸就这样诞生在高速路上。医生令下后，32个病人像被牧童驱赶的羊群，在领头羊的带领下冲向了杨家村的指定地点。2名医生的呼喊和咒骂都是伪装出来的，他们的同事困在逃跑的病人中，严密的监视并指挥着这场行动。集体逃跑事件引发公众恐慌，网友催促尽快抓回病人。一场假模假样的抓捕开始了，医生们大摇大摆地进入城中村，堂而皇之地抓走了32个钉子户。那些所谓在杨家村看到挖坟人裸奔男、找胳膊的疯女人的网络传言，也是这场行动的一部分。发帖的都是开发商安排的小号，目的是把靶子定在杨家村，让抓捕行动更加顺理成章。杨家村是一个秩序混乱、鱼龙混杂的地方，很多老住户早已搬走了，外来租户流动人口商贩每天不断地涌进来涌出去，人与人之间没有那么强的邻里关系，一些面孔可以神不知鬼不觉地更改，不会引起其他人的注意。钉子户消失后，替代品冒充他们继续生活在杨家村，代替他们在补偿协议上签了字，阴谋画上完美句号。至于以后怎么办后再说吧，只要成功拆掉杨家村，盖好自己的楼盘就可以了。32个疯子和32个哑巴能掀起什么风浪？日后慢慢解决。整理好思路的同时，我也整理好了手头的证据。我的证据分为3部分。第一，精神病院的窗外，我用手机拍摄下了病房里的情景，在头盔灯的照射下，病人被捆住手脚，张开的嘴巴里空荡荡的，没有舌头。第二，在杨新华家的窗外，我偷偷拍下了医生给一家3口注射药物的场景。第三，我在企业信息查询网站上查到这家开发商与寒山精神病院股东的姓名有部分重合，证明2者之间存在千丝万缕的联系。我把这个页面截了图。第四，就是我正在写下的这篇文字，文中详细记录了我被卷入这桩事件的起因和经过。我把这些证据拷贝若干份，将寄往省市级的公检法各部门，还望明察秋寒，为杨家村的32个居民讨回公道。我知道我做的这件事很危险，无异于与狼搏斗。
万一遭到打击报复，甚至会命丧黄泉。从我卷进此事的那一刻起，危险就已经如影随形了。我不能保证他们没有察觉我的调查行动，我已经作茧自缚，必须放手一搏。为了正义，也为了保护自己。富琼事务所主理人富琼寄出举报信的1个月后，我等来了好消息。寒山精神病院院长、杨家村项目的开发商董事长双双被逮捕，狼狈入狱。官方公布的调查结果证明，我的猜测是正确的。32名钉子户被32个精神病人替换，这场耸人听闻的阴谋一经媒体披露，立刻引发强烈社会反响，讨伐声铺天盖地而来。被囚禁的32个无辜居民已经被警方解救出来，送入公立医院接受治疗和心理疏导。这是精神病院关门停业拆迁项目被叫停碧林与他的父亲团聚给我送来的感谢信。阳光终于驱散了黑暗，一切都在向好的方向发展，但我却隐约嗅到了死亡的气息。这天我收到一条短信，琼，你为什么要这样做？发现人备注是灰萧。读到短信的这一秒，我立即明白了是怎么回事。我在举报信的末尾署了姓名，富琼姓名在某个中间环节被泄露，落入了灰萧的耳朵，所以他发来短信质问我，回复我乐意，对方回复我要和你谈谈。我握住手机笑了，这正是我期待的结果。灰萧这个人我很熟悉，他是寒山精神病院的实际控制人和真正意义上的主人。出于机警和狡猾，他把另一个人推到前面担任院长，自己每每在幕后隐身，暗中操纵了一切。阴谋败露了，院长成了替死鬼，灰萧躲过了调查，逍遥法外。自以为只手遮天的灰萧，此刻一定龟缩在自己昏暗的书房里，挠头冥思苦想，为什么要这样做？为什么我曾经亲密无间的情人竟会写下那封举报信来搞垮我的医院？不要着急，灰萧，我这就来找你，告诉你全部真相。我裹紧风衣，戴好口罩和墨镜，来到了与灰萧约定的地点。昏暗的书房里点着一盏灯，他双腿搭在办公桌上，雪茄从指尖升起，一缕烟，他死死地盯着我，那犀利的眼神仿佛在问为什么。一步步走近他，琼，我知道你恨我，我们可以坐下来好好谈，你要什么条件可以随便开。你有必要把事情做得这么绝吗？毁了我的产业对你有什么好处？我和开发商合作，你心知肚明，我这些年做的脏事你也没少参与，你就不怕上面继续查下去，把你自己也毁了？琼，为什么？灰萧的嗓音在阴冷的撕壁间回荡。我没有回答，我一步步走向他，摘下墨镜，摘下口罩，再摘下风衣的冬帽。灰萧的表情骤然变化，你是谁？怎么会是你？他猛然起身，惊愕地瞪着我，因站立不稳而身体摇晃。下一秒，我袖管里的匕首刺进了他的咽喉。这些问题，你下地狱去问富琼吧。我凑到他耳边，给出了我的回答。濒死的喘息后是死亡的沉寂，尸体在黑暗里散发出妖娆的腥气，血迹像触手般弥漫开来。我坐在办公桌上，一边对着小镜子补妆，一边向他的尸体讲出了全部真相。终于走到这一步了呀！审讯室里，面对警察，我如释重负地笑了。姓名白衣，年龄26，职业无业，长期住院，我有精神病。我一一回答警方的提问，然后开始陈述自己的罪行。我是个孤儿，6年失去父母，让我养成了自强不息的性格。18岁那年，我在高3全市模拟联考中取得了前10名的好成绩。高考结束后一天夜晚，我独自散步时被人从背后一棒打晕，强行关进了寒山精神病院。后来灰萧的女儿顶替了我的性命，去了省会名校读大学。他们给我安了个反社会人格的帽子，以此为借口对我进行所谓的治疗，电击药物、殴打、数不清的折磨虐待，让我逐渐精神扭曲，萌生了无边无际的杀戮与报复欲。我变成了真正的反社会人格，也可能是别的什么病。总之我疯了，只是他们没发现长年累月的用药形成了脱敏反应，使我的身体对药物建立了耐受，任何镇静剂都无法再撼动我的意志。我伪装成一只温顺的绵羊，利用自己小巧的体格和无害的眼神，使他们打消了对我的戒备，渐渐放松了对我的监视。我多次趁夜色潜入院领导的办公室，翻遍了医院的档案。从这些秘密档案里，我惊讶地发现，这所医院里的病人大多和我一样，是遭人陷害被强制关进来的。他们本没有病。其中一个文件夹里有一份高3联考全市前20名名单，我的名字被红笔圈出来，旁边标注了孤儿。从这些资料里，我查清了灰萧安排他女儿顶替我读大学的计划。在这次计划中，一个名叫富琼的私家女侦探帮灰萧出了很多力。我的个人资料和身份背景就是他帮灰萧查出来的。富琼打着私家侦探的名号，暗中做了很多不干不净的事。他那时是灰萧的情人。院领导的办公室每晚都锁门，为了绕过门锁，我摸索出了一条另类路线，从病房天花板通风口爬到走廊，从走廊一扇小窗翻出去，借助排水管沿楼房外墙爬进办公室的窗户。我高空作业的功力其实是这样变成的。杨家村换人计划开始后，我被选中成为了32个替代品一员。车祸发生后，医生一声令下，全体病人从高速路上跑散，病人被提前注射了药物，心神涣散，跑不了多快，也跑不了多远。几个虎视眈眈的医生此时躲在树林深处监视跟随，到了规定的时间，他们就把病人带到杨家村指定的居民家里去。但药物对我无效，我跑得很快，也跑得很远，成了一条漏网之鱼。我脱离了队伍，奔向了自己的自由，也奔向了自己的复仇计划。32个钉子户被尽数抓进医院，但另一方面，逃跑的32个病人却漏掉了一个，消失得无影无踪。我本应出现在杨家村一个无辜女孩的家里，去顶替她的身份，但医生却找不到我了。
对此，负责监管我的医生挨了严厉的处罚，他们打死也想不到，我来到了富琼私人侦探所，杀死了富琼，并摇身一变成为了富琼。那个星期一的清晨，富琼做了一杯咖啡，打开窗，呼吸工作日的第一缕清新空气。我从窗外钻进来，将绳索套上他的脖子，夺走了他的呼吸，也夺走了他的身份。我反锁房门，把富琼的尸体藏进文件柜，换上他的衣服和首饰，戴上他的胸牌，拿走了他的手机。做完这些，我打开门锁，坐回办公桌前，通过补妆来稳定心神。这时神色慌乱的丽丽推门而入，对我说我爸爸是假的。我饶有兴味地点燃一根烟，请他坐下慢慢说。我成为私家侦探后的第一笔订单就这样飞来了。巧的是，这个订单的目的正与我自身的复仇渴望不谋而合。后来发生的事情都记录在我写的那封举报信里，你已经读过了吧？警官，私家侦探是一种必须保持神秘的职业。富琼生前长期佩戴墨镜口罩，很少与人发生不必要的交谈。他不信任任何人，手下的几个员工离心离德，对他早已心怀不满。我花了一些钱就堵住了那些员工的嘴。我沿袭了富琼的装扮，没有被任何外人识破。接着以完成丽丽的订单为契机，我也完成了自己的复仇计划，在精神病院和杨新华家里拍摄到的那些诡异画面，成为揭露这场阴谋的实锤。铁证落款为富琼，其实是为了满足我的一点小小的恶作剧心理。8年前你们找人顶替我，8年后我来顶替你。30年河东，30年河西。举报信寄出之后，引来了我想要的效果，邪恶的傀儡统统落网，无辜的居民得到解救。唯一的遗憾是那个躲在幕后的灰枭太嚣张，总能钻出法网的缝隙，逃之夭夭。我决定亲手除掉他，这并不难。我现在是富琼啊，他的老情人灰枭。没想到他发短信约来的富琼是假的，更没想到我这个假富琼会二话不说，直接拿刀子捅他。我杀他的理由很简单，既为了报复，也为了保命。事情闹到那一步，不是他杀我，就是我杀他。话多的人先死，这是亘古不变的真理。有些话等尸体冷了再说更好。您说是吧？警官您说是吧？警官卡。随着导演一声喊，灯光亮起，审讯室部警编的工作人员站起来开始走动。对面2个穿警服的演员站起身，双双伸着懒腰，摘下帽子。辛苦了。我走过去与他们握手。导演从摄像机边向我招了招手，让我去看看，拍摄效果很好，多谢。我看完样片表示可以收工了，大家辛苦了。我给大家订了饭。这段以审讯为主题的短片由剪辑师加工之后被珍藏在了我的电脑里。你听过替罪羊效应吗？古代某宗教的教徒在赎罪日的那天会宰羊作为祭品，由羊来替人受罪。我看着片尾字幕上滚动的演员表，叶一是白衣，我担任编剧，创造了一个名叫白衣的角色，并亲自饰演了这个角色。这个短片中，白衣向警方交代的一切罪行，就是我本人的罪行。整个剧情是以我的亲身经历为基础改编的。白衣已经代替我接受了审判，他还将代替我入狱。不算我赎了罪呢，我还想活，我还想杀人，我怎么会傻到被警察抓住？我们的拍摄团队其实是个现学现卖的草台班子，工作人员都是我在精神病院的病友。我的举报信搞垮了寒山精神病院，病院停业后，警方深入其中调查，与那32个杨家村钉子户一样，这些被陷害的病友也被解救出去了。很感谢我对我有求必应。当得知病友中的一个曾经当过导演时，我灵机一动，想出了这个美妙的赎罪方法。拍个短片吧，让女主人公做我的替罪羊，我可以反复咀嚼，观赏她伏法的经过，感觉自己在另一个平行世界里受到了惩罚，以此来缓解犯罪的心理压力，真的很解压。拍摄内容严格保密，只用作我的私人收藏，不对外展示。病友们与我像一家人一样亲，他们绝不会出卖我的。省会城市的霓虹灯闪烁不休，照亮了 CBD 的红男绿女。午夜11点，一名身穿黑色风衣的女子信步走进一家热闹喧腾的夜店，在这里她碰到了一个自称名叫依依的金发女子。她知道眼前的金发女子其实并不是真正的依依，而是一个冒名顶替者。这个人使用别人的名字用了上了瘾，高考已经过去8年，他仍舍不得换回自己的本名。父亲灰枭死后，他的生活便一落千丈。习惯于拼爹啃老的人，一旦失去了家庭的靠山，往往无法适应社会。为了维持以往的体面生活，他什么都愿意做，甚至不惜游走于法律边缘，出卖自己的一切。黑衣女子与金发女子相谈甚欢，显得一见如故。最终黑衣女子约对方1小时后去附近一幢高层建筑的天台玩点刺激的，她给出了2000元的开价。大客户我们3个人一起玩。黑衣女人这样说。午夜0点整，一具年轻的肉体划破夜空，怦然坠地，溅起一簇喷泉般的鲜艳喜花，一头金发在谢花中飘逸地铺开。警车鸣笛声大作，红蓝闪烁的光芒迅速包围现场，拉起了长长的警戒线。经初步调查，死者名叫依依，是一个流露于风月场所的失足女子。档案显示，她当年以优异的高考成绩考进了全省最好的大学，怎会沦落至此？事发当晚，依依被一名黑衣女子约到了楼顶天台，打算以每人2000元的价格共同进行一次卖身。然而，天台上等着她的却并不是什么大客户，而是一个死亡陷阱。黑衣女子现身时，二话不说，突然伸出双手，一把将她推下天台。监控显示，黑衣女人犯罪后斜坐在天台边缘，晃荡着双腿，掏出一面小镜子，淡定地往脸上补妆。审讯室的灯光很刺眼，这就是我要交代的全部内容。你为什么要把她推下去？警察敏锐地盯着对面的黑衣女人，不为什么。女人平静地说，一天的审问下来，
警察问得口干舌燥，却没有从他嘴里掏出杀人动机。最后，他们让他在今日的口供上签字。黑衣女人认真写下自己的名字杨丽。杨家村月光洒在树叶上，像溪水一样清澈晶莹。我静静坐在山丘上，望着对面正在施工的崭新高楼。杨家村拆迁项目被叫停后，这块地被收回重新规划，决定原址重建新楼，让居民回迁。经过治疗，杨新华的身体已经恢复健康，消失的舌头让他成为了哑巴。但好在有妻子儿子的陪伴，3个哑巴互相扶持，共同分享着平淡幸福的生活。再过1年，他们一家人就能住进新楼房，开启全新的生活。系他前妻的女儿杨丽，此刻却身陷牢狱。我和杨丽第一次的对话，此刻在月色下回旋在我耳边。你的诉求是什么？我要找回我真正的爸爸。弄清是怎么回事？你能办到吗？可以价格是多少？你能出多少？50万。我疑惑地挑眉。这么好，我母亲去年去世了，我查出了癌症，时间也不多了。我唯一的心愿就是走之前见我爸一面。我已经卖了我住的房子，手头上有100万，只要你能找出我爸的下落，可以把钱分你一半，剩下的一半我要留给我爸养老。我思索片刻，我不要你的钱，帮我杀个人吧，你愿意吗？我把冒牌夜医的身份信息告诉了他，他惊讶地望着我，最终点头同意。我不想亲自动手，因为我爱自由，每多杀一人，就多冒一份失去自由的风险。我反社会，但不反世界。我爱世界，我爱生活，我会一直活下去的。片尾曲响起，这一集结束了。我和丽丽坐在沙发上，都抱着一桶薯片，对着投影屏回味着刚看完的剧情，蛮有意思。丽丽说，我就是这样杀了他的，按你教的办法，把现场处理得很干净。他身体很脏，上面全是汗。推完之后，我用消毒纸巾擦了2次手套。在杀人这方面，我经验不多，但很有天赋。我笑着说，服装确实能缓解杀人后的紧张，这招很好用。丽丽说，但我有一点不懂，你为什么要把我写成一个癌症患者？我妈妈也没有去世，而且我明明没有被抓。你为什么要编出我被审讯的这种剧情？怪不吉利的。替罪羊效应。我回答什么意思？故事里的杨丽已经替你承受了惩罚和苦难，现实里的杨丽丽可以心无负担，快快乐乐地活下去了。丽丽瞧着我，露出了恍然大悟、心照不宣的笑容。当初杨新华从病院被救出后，被虐待的失去了人形，失去了一根舌头，成了哑巴。我爸爸是多么淳朴善良的人啊！他笑起来很好看，灿烂的像7月的阳光。他总对我说，虽然他和我妈离婚了，但他永远是我爸，他的家就是我的家。可如今他再也不会笑了，他连话都不会说了，我再也听不到他叫我丽宝了。向我送来感谢信的那天，丽丽声泪俱下地对我倾诉，愤怒的火焰在她心头熊熊燃烧，强烈的精神折磨让她的内心发生了祭奠和扭曲。她必须把这股恨意发泄出去，不然就会憋死。于是她做出一个决定，手刃仇人，为父报仇。她向我打听元凶的身份，我说幕后主使是灰枭，已经被我杀了，其他的帮凶已经落网了。那一刻，她既欣慰又失望。她欣慰是因为仇人死了，失望是因为无法亲手杀死仇人来疏解内心的恨。可我还是想杀人，他泪流满脸，狠狠地把拳头砸在桌上。他们竟敢这样欺负我爸，当我是死人吗？我要杀人，我憋不住了。我眼前一亮，忽然萌生了一个念头，便对他说，如果你实在忍不住，就帮我杀个人吧。杀谁？我的仇人，一个自称叫叶一的女人。但你要想好了，一旦杀了人，你就是和我一样的人了。好，丽丽一口答应了，眼中迸射出兴奋的光。我微笑向她张开双臂，欢迎加入疯子派对。轰震天撼地的爆炸声中，一团火光滚滚炸开，空荡荡的寒山精神病院在烈焰中成为一片碎土废墟。这里曾窝藏过无数罪孽，摧残过无数灵魂。这个人间地狱终于被我彻底毁灭。我站在对面的屋顶上，注视着我的爆炸。灼热的火星随风飘来，像一朵朵火红的玫瑰花瓣。警笛声永远激进传来，片尾曲响起，全剧中的金色大字出现在屏幕正中央。全文完。